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妮塔，我是戴戴。今天我们来拍什么呢？我们今天要拍我们的居家改造系列，然后今天我们要改造的地方是我们的厨房。对，没错，我知道大家已经等我们的 room tour 等很久了，快整理好了。对，其实我们已经差不多了，就剩下厨房，就是这个我们现在的位置，就是厨房的位置。大家眼睛也看得出来，我们的厨房真的是颇乱，看东西。这边还有垃圾东西呢，我们就是能够放就放，因为空间收纳空间不够的关系，所以说很多东西都堆在外面。对，平台都是很杂乱的，如果我们要使用的话，我们都要把它搬走啊才可以做使用。我觉得因为我们家的厨房不大，房东他在这个房子他没有做任何的装潢，所以基本上全部都是需要由我们一些软装来处理。没错，越小的空间越需要聪明的收纳。前阵子呢，我一直有在物色一些厨房的收纳用具，就一直被一家叫做日本三喜 Yamasaki 打到广告，然后被烧到，已经准备要买咯。他专门是在做厨房跟浴室的收纳，好像不止，然后我就被烧到，我就准备要买咯。结果呢？结果Yamasaki爸爸他就来发起了合作邀请，然后我们就针对我们厨房的一些问题，挑选了一些他们家的收纳用，刚好包裹也到了，今天就来跟大家一起开箱我们的包裹，然后一起整理我们的厨房。没错，我觉得这时候就要换我出场了，因为其实厨房算是我的天地，你的地盘，戴戴根本就不会用，好不好？有猫要挑战你的地盘，它是我的伙伴，跟你一起洗碗的伙伴，给大家看一下它的小技能，来哦。只要我在洗碗什么的，它绝对就会冲过来，就是一只那么爱玩水的猫咪。因为我平常都是我在下厨，但是我这样用下来，就是我发现几个问题。其实大家也看得出来，这个琉璃台真的不大，这边的空间我觉得很小。看这边又堆放了一些杂物，就是昨天洗的碗盘，然后我还直接堆到这个瓦斯炉上面，锅盖全部都放在这边，就是很乱啊。或者我平常在这边煮饭的时候啊，我拿个这个勺子啊、夹子啊，都没地方放，变成说我可能要放在平台上面，但平台又会长。我们还有很多的电器，最常用的是蒸锅，每次用它的时候就是要都要搬来搬去。然后你看这台面，我觉得也蛮乱的。这个地方的房东他之前住的时候是放冰箱，而我们冰箱已经移到一个很棒的地方，所以我们还很需要一个电器柜。那我们就话不多说，来跟大家看一下我们到底选了什么东西吧。哒哒，这些就是我们的收纳用具，来跟大家一一开箱一下。其实还有一个那个五层的电器柜，我们已经先用了，等一下再跟大家介绍那一个。首先第一个是这个直立式调味料架，顾名思义它就是一个调味料架。因为我们家的那个琉璃台啊，那个平台很小，所以说更需要让它变得是可以立体收纳的。我觉得这两个可以放你最常用到的调味料，比如说盐巴或者是砂糖。它还有里面有附勺子啊，所以就是说你放在里面，你可以用勺子把它勺出来。盐巴、味精、砂糖这边，然后它的这个架子都是金属的，所以很稳固。后面还有附一小包，这个是钩子的地方，可以挂在上面啊，可以挂一些勺子啊什么之类的。小勺子，对，小勺子。再来是这个多功能直立式收纳架，可以放锅盖、汤勺啊，或者砧板之类的，或是抹布也可以。它下面这边还有一个沥水的平台，因为你放汤勺什么的，你脏掉干嘛？你可以让清理。然后再来是这根多功能沥水架，我们家就是琉璃台很小，可以沥干碗筷的地方比较少。对，所以我就想要好好的运用一下我们家的洗手槽。他们家的东西都蛮有质感的，它就长这样子。然后可以把它放在那个洗手槽上面。这个是餐具的收纳盒，还有这个是可调式储物篮。因为我们有电器柜嘛，我想说这个也可以放在电器柜上面，当作是一个收纳盒的感觉。没错。介绍完我们选了哪些东西，我们要来赶快收拾一下我们的厨房，拯救我们的厨房。哎，这个篮子很棒哎，它这个是可调式的，分隔你想要分哪里都可以。把我们的厨房大致上收的差不多了，有没有变得超级干净？有，还不错。对，我觉得变得桌面上很整洁。那我们先来讲一下这个映入眼帘最吸引人注目的，就是这个吧，原木五层置物架。没错，我们把它当作是电器柜来使用。你看哦，我们这个收纳架它摆了几个电器，来大家算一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这边还有好多。
这个层板呢，我觉得很棒的地方是它可以依照你自己需求去定不同的高度。嗯，我们就比较窄，然后这边为了要放这个气炸锅，所以我们用了一个很高的高度。而且我觉得它很棒的地方是它很稳固，放电器的柜是一定要稳。对，我们其实有上网去看过很多的电器柜，然后有比较过，对，结果我们发现安全性是很重要，万一以后小娜娜它会跑会爬的时候，它倒下来怎么办？对，特别是它上面还放了很多的家电。这一格我觉得超级疗愈的，这边呢、全部都是三期的这个收纳盒，可调式储物篮，它这边有这个分层的这个格子，然后我就会拿来收纳一些像这个干货，它这种卤包啊，然后或是卤饺、煎鱼粉啊，我就把它收纳在这边。有一些面啊，或是杂粮类的东西，然后我觉得很方便。你看，我要用的时候，我就直接把这样拉出来，这也超级疗愈的。噔噔，这其实是他们家的餐具收纳盒，然后我把它拿来放这个罐头，因为我们也是蛮多瓶瓶罐罐的，这样子拿取也很方便，因为你可以拉出来，这边还有一把手，所以你拉出来就很方便。它的一个小巧思就是它这边还有放一个杆子，对，这个杆子的话，对，像我们就拿来放挂钩，拿来挂东西，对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放电器、电锅，这样子高度也是 OK 的，没错，很实用啊，连蒸锅打开都没问题，气炸锅就打开这样直接拿也是 OK 的。然后这个是我平常做宝宝副食品的时候用的机器，不是说每天用，所以就把它放在这边，比较少用的电器跟锅具就把它放在这边。再来就是这个柜子有没有变得很干净，有没有我们刚刚很多的杂物，对，超级多杂物的。这边我就放一些篮子，然后可以放一些蔬果类的东西。这个就是三奇他们家的调味料架，这一层呢我放的是盐巴，然后下面这一层我放的是砂糖。再来这边，你看这边我们的餐具全部都收掉了，有这个电器柜啊，我们就可以有更多的空间可以去收一些碗盘啊，之类的东西。然后再来是这个，我觉得超级赞，它可以收纳锅盖，在煮饭啊什么的，或者是煮汤啊。我的锅盖我不知道放哪里，你知道吗？我就会放到水槽，但是现在有地方放了，我就可以把它放在这边，架在这边。你拿个那个勺子，然后试用一下勺子放在上面的感觉。对，然后比如说有时候煮汤啊，会用到勺子啊，或是舀汤的时候。我就可以把它放在这边，是不是超棒的？像我平常也很喜欢用夹子在炒菜，我也可以把它放在这边，就很方便。这里啊，它其实可以这样子卡住，对，软的不好卡。如果你们家是铁的话，这样也可以。你看汤匙也可以直接这样立在这边。再来就是我平常用常用的东西，我就全部挂在这边。然后抽屉这边呢，我们就是拿来放餐具，然后这边可以放一些手套，然后或者是这个夹链袋子。然后这边我觉得很棒，它这边还可以挂抹布。它其实它的主要的设计不是拿来挂抹布啊，只是我们就让它可以挂抹布，因为毕竟这边是水槽，它抹布挂这边，挂塞这边其实很方便。现在比较多的杂物啊，有地方可以好好的做收纳，所以平常我们收纳的柜子，我们更好的去做规划，所以它其实变得比较空，对，所以看起来会觉得更干净、更整洁的感觉。好啦，那你今天晚上想吃什么？我想吃咖喱饭。咖喱饭？对，想吃咖喱饭。那我们等一下去买那个胡萝卜跟马铃薯。没错，这个厨房那么干净呢，用起来就是舒服。那我今天就做好吃的咖喱饭给你吃啦。好 ，OK。在干净的厨房做东西，应该会比较好做吧？对，应该会比较顺手，可能煮起来会更快。哦，真的吗？偏偏浓哎，会太咸吗？不会，咖喱的味道今天比较重一点，有点辛辣感。因为今天有加辣的咖喱，你还记得你上次买两种咖喱，对吧？两个混搭。咖喱也要吃。你觉得新厨房用起来顺手？我觉得超赞，超赞！我刚刚有记录下来，我觉得厨房整理过后啊，用起来我觉得动线更好。
冬天都好。对对对，像我锅盖啊，或是汤匙啊、夹子啊什么的，都有地方放，我觉得超级赞。我跟你讲，收完的时候不要再把它弄乱。对对，要努力维持。好啦，那今天这一集就差不多是我们的厨房收纳改造。希望说我们的 room tour 可以赶快出来。今天我们有用到的一些日本山崎的收纳用品呢，我们全部把链接贴在底下资讯栏，大家如果兴趣的话都可以点开看。现在这支影片投到这边，希望记得点赞、分享。好，对我们的 IG 跟 Facebook 来，下次见喽，拜拜。